第七届华人榜华奖在洛杉矶成功举办。华人榜创始人温少康在会中表示，华人榜华奖的设立是为了树立中华民族的光辉形象，传播中华文化，颂扬华人精神与成就，为提升华人国际地位，讲好中国故事，做出自己应有的贡献。美国联邦众议员赵美心、好莱坞纪录片委员会创会会长哈瑞森、圣盖博市议员廖清河、核桃市市长苏完秀兰、美中城市促进会会长应池荣、汉天卫视董事长李济等嘉宾均出席，并为七位获奖者颁奖。今年的华奖有七个获奖奖项，包括词作家蒋开儒、油画艺术家韩玉成、书法家张秀荣、社会学家周孝正、作家及纪录片制作人张慈，均获颁华人榜人文奖；国画艺术家尹毅获颁华人榜艺术创新奖；联合国生态安全科学院院士龚巧玉获颁华人榜科学奖。我是写歌的，我们唱着春天的故事，走进新时代。今天，习近平领导我们走进中国特色社会主义新时代。我们的宗旨就是慈善、艺术、公益、文化、教育以及观光旅游为主。我从事了书法三十几年，为社会也给我这个机会奉献了三十几年。西藏是世界大美至纯之地，画西藏需要艰辛的付出，甚至是生命的代价。因为西藏平均海拔在4000以上，数十次进藏区，忍受了很多艰难和痛苦，然而我乐此不彼。华人榜华奖创立至今已有七年，有近50位各领域的精英人士获此殊荣。环球东方记者吕玉冲，洛杉矶采访报道。